出去了。少跟我俩撒娇卖萌的，我吃不吃关你啥事儿？那我不是小吗？我饿了又没有办法吃。给你闻闻我手上。你是不是找死？你个大金毛子，真凶！去你奶奶的！你寻思个鸡儿的，我大嘴巴子伺候你啊！好吃吗，小哈？好吃，好吃！你奶奶个花裤衩的，你看没看我露出这24颗大板牙？